你知道哪些食物会加重咳嗽吗？这些食物包括含酒精饮料、碳酸和含咖啡因饮料、含糖食物、油腻食物、辛辣食物、柑橘类水果、生冷食物、乳制品以及鸡肉和海鲜等。那我们可以吃哪些食物来改善咳嗽呢？这些食物包括小米、百合、绿叶蔬菜、牛蒡、萝卜和莲藕等。此外，可以喝一些茶饮，包含薏仁、南北杏、党参和枇杷叶等。如果你的病情严重，建议咨询医学专家。我是营养师陈玲爱，请关注我们的平台，点赞和订阅，以学习更多有用的健康贴士。感谢。